公司在2010年与江南大学共同组建了干混砂浆成套设备与技术研发中心，专门研究针对不同原材料和不同技术要求的砂浆生产配方、生产工艺及与之相匹配的成套设备。现以年产量30万吨的干混砂浆生产设备为例，设备结构及工艺流程如下介绍。装载机将湿砂铲进斗，通过湿砂定量皮带输送机送到湿砂振动筛，将湿砂进行初步处理，去除大于15毫米的颗粒后，经过皮带机输送到烘干机。三回程烘干机以秸秆和煤为主要燃料，由装载机把燃料铲入料斗内，通过皮带机输送到煤缓冲舱，由三通库岔区分，分别进入煤破碎机或直接进入斗提机，由斗提机提升进入煤缓冲舱。缓冲舱的燃料通过圆盘给料机连续均匀地进入炉腔进行充分燃烧，温度可根据燃料进料速度来自动调节，炉子燃料燃烧所放出的热量在引风机的作用下进入烘干机。烘干机为组合式三回程滚筒，湿砂首先进入内筒，通过滚筒内部扬料板使湿砂充分受热烘干，然后经过导流板进入中筒烘干，最后烘干砂料进入外筒，降温冷却到50至60摄氏度之间，再排出烘干机进入出料斗。烘干过程中产生的烟尘与废气则由引风机抽入一级旋风除尘，然后再到脉冲布袋除尘，尘气由除尘器处理后排出，排放符合国家标准。旋风除尘和布袋除尘收集的粉料由螺旋输送机送到黄砂斗提机进入砂罐，整套烘砂线采用 PLC 控制。显示屏现场所有物料及机械运动均在人机操作界面上，采用动态显示，画面逼真。烘干机出来的干砂通过斗提机进入干砂振动筛进行第二次筛分。振动筛装有一级旋风除尘和布袋除尘装置，使粉料充分回收利用，大于5毫米的颗粒通过斗提机提升到废砂缓冲舱。破碎系统既可以生产机制砂，亦可以破碎废砂，经破碎机破碎到干砂振动筛循环破碎。合格的干砂经过斗提机进入砂罐中降温待用，砂罐设计为两个，既可以放一种桶砂，亦可放两种级配砂。两种干砂或通砂通过闸阀自动进入斗提机，提升至黄砂缓冲罐待用。斗提机装有故障检测装置，如斗提机出现闷车等故障，能及时停机报警。如果使用两种级配砂，可通过黄砂缓冲罐上的三通库岔来合理分配，分别进入到黄砂缓冲罐中。缓冲罐内的干砂按砂浆产品比例要求，通过气动闸阀自动进入配料秤进行配料。水泥和煤灰通过泵车输送到原料罐中待用，预混的小料通过散装进入泵车打到小料罐中待用。罐中的水泥和煤灰按砂浆产品比例要求，通过螺旋输送机输送到粉料配料秤进行配料。罐中的小料按砂浆产品比例要求，通过变频螺旋输送机输送到小料配料秤进行配料。将配料好的物料按顺序进入混合机内，
混合机上配有气动取样口，搅拌混合后，成品料放入混合机下部的成品料斗内暂存。成品仓的成品，一，通过换酱法由螺旋输送机送入包装机储存仓内打包存放。二，也可通过换酱法进入散装机，装入灌装车，运往工地使用。混合生产线为独立控制系统，配有监控、打印、配料，全部设计成自动化系统，系统实时采集现场各执行元件数据，校验配方系统数据，反馈报警故障点，